是我简单的小冰盘。哦哦。我等他弄了。这个借口就拔了，要跟着学的上面。哦，在哪里？还有这个。是哪个？这个是这里。哦，好。然后先把这个绑。好。哎，拿过来，拿过来。啊？开过。这个是那个地脚吧？啊，对，你拍一个都行了。对。拍一个。那个水箱呢有没有？可以推到外面去。这里。现在来了，前面后面板，现在推过去了。把那个线走过去先。这个下料带就只是拆了一个，拔了一个线是吧？啊，对，就都是拆的那段就好了，拆了吗？